前镇草衙地区在6、70年代拆船产业相当的兴盛，也因为这个产业的兴起，造就了当时居住在这里的民众发展出一系列的行业，像是工人受伤了就要有国术馆，还有需要抽废船油的人力，甚至呢是祭拜神明时所需要的水果，让每个行业应运而生。而他们的劳动故事与价值，都需要被看见和被记得。因为你后壁爱控制在，安尼个塞入去，因为伊无老的还是说，安塞入去，绑住你，绑住你。示范下巴脱臼，也就是俗称的老孩要如何调回原来的位置。60多岁的侯成山退伍后，就拿着5000块从嘉义来到高雄前镇区打拼，凭着自幼学习的推拿整骨技术，开了一间国术馆。在民国6、70年代拆船业兴盛的时候，国术馆在那个经济起飞的年代扮演了很重要角色。讲起来，我是真正做好巧舌啦，拆船界迄阵就开始讲医好吼，慢慢风声出去啦。遐工人都拢会干工头反映讲，迄个校订衫做好巧舌安尼啦，做是毋是咱遮若着伤，大家拢尽量去遐医安尼啦。了嘿转咧一个团了后因咧头家讲安尼真正校订衫袂歹，像以后拢过来咧做工啊转呢，伊甲伊迄拆船拢有保险公司迄招保的甲迄查看有影无影，迄都来找我啦。讲以后若有工人拆船的工人来再来我遮我就选直接就甲伊啦医好了你敲电话我来甲你算啥安尼啦。迄阵开始生意就真正，迄阵拆船每日码头拢几万人工人呢。迄阵生意就开始一年后就开始有够好的啦。30多年的老顾客已经成为好朋友，即使搬到北部，还是会透过通讯软体请教相关问题。虽然国术馆随着产业转移已经不再兴盛，但是侯师傅的技艺不该被遗忘。同样因为当年的拆船业开启减轮的劳动人生，3套不同的服装展现出他的抽油、市场收摊租管理员以及与大老板做生意的人生，也描绘出他的一天。迄阵就是有钱赚，袂伤艰苦。抽油的是因为我开干仔店，迄阵就是讲伊的油若抽有清气的，即个咱拆船的迄较袂爆炸，就是洗床啦，有诶无诶迄啦，垃圾油就对啊。我咧开干仔店，因就会足热，紧来去迄个干仔店遐啉一下凉的。我恁即身躯拢乌酥酥，是咧创啥货啊？伊讲，阮都咧养油的啊，养油迄堆养啊，拢毋知影就对啊。我遐开始熟悉因遐养油的，我以为迄规身躯乌酥酥，紧烫掉，紧洗洗咧，就迄个来菜市收汽水，收汽水正较亲像安尼。若是暗时咱有含人做生意，我3个星期3仙就是安尼出来啦。已经荒废几10年的运动市场，在70年代以前，曾经有过人潮拥挤、摊位不足的风光样貌。从台南嫁来高雄的黄丽慧，靠着自己做生意的天分，无师自通，开启她的买卖人生。较早的时阵加工区迄阵足好的啊！菜市你也初2啦，初2、16、初15，搁足侪新明星啊！水果日就卖足多啊，卖足多就安尼，尤其咧四果日拢规暝拢无用规暝，白眼期啦，白荔枝期啦，即拢爱白规暝啊。其实我感觉做生意人每一个做生意拢共款，你也诚心去对待人将人客当做朋友我觉得大家做生意拢足成功的。阮就是拢用这种心态来对待人客他们都是早期在草衙一带因为拆船业兴起，而在当地打拼，练就出一身的功夫活。随着时代变迁、产业的转移，留给世代的劳动价值与故事，更值得被世人看见与记得。新高雄新闻，徐安珍、阮轩采访到。